保管就好，保管就好。好，我们先说好哦，我跟你有上课过吗？没有，这样没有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里有扑克牌，它是丢了太上，它是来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桌子不够干净了，是顿湿的，太干净了。就是他往那又打了。大约看过一次，他是讲的扑克牌啊，对不对？好，请问在座谁会洗白技术比较好的？洗白技术比较好的。手指突然转个弯道。伸开。太滑，太滑。心海的关系。对啊，技术是蛮好的，只有2张掉下来而已。段先生，我时间有点超过，有点洗得太久了一点。好啦，好，我们就是有一种比较快的洗白方式啦，它是这样子的，用很精准的手感把它分成26张、16张，之后呢，直接把它对插进去，就会发现最后来就这样就洗进去，一张一张的洗进去了。哇，好爽啊！这样洗的方式比较快。打开。打开我看。哦，好，等一下我再提示好了。好了，那把它分成26张之后呢，我就直接这样子对插，对插进去。哇，然后一张对一张，哇，就一张对一张的。为什么？哇 OK， 好。哇。帮我一忙好不好？好。等一下我播牌的时候，随便帮我记住一张你有看到的牌。随便不用喊停，就你记住有看到的就好，好吗？没有？考验你的眼力哦，有看到吗？有看到了。这魔术有个规则，你不能记到最后一张，你要被记到最后一张吧？没有。没有。好，然后你记得是前面这几张吗？都不是嘛，所以说你记牌在中间，没错吧？好。对。放进在扑克牌里面。其实这个整个魔术已经完成了，已经完成了。请问你刚请问你刚选的牌是哪一？你刚看到是哪一张？可以讲吗？讲出来。爱情石。爱情石没错吧？好，现在我要请你制造灵魂出窍这件事情。经过了哈，其实不很害怕的感觉吗？不要害怕。我现在开一个手指头之后呢，这个灵魂就被我拿出来了。这是一副蓝色扑克牌。哇，我看到了。哇，被我拍出来了。通常智商高于30的都看得到了。哇，好不够，好不够，我有点。它是一整副扑克牌啊。帮我洗了，这是这副扑克牌，帮我洗了。我的想象力。哎，等一下，慢一点，轻柔一点。我刚是把盒子给你，所以你要先把盒子打开。哦。把灵魂拿着，把盒子打开，扑克牌拿出来，洗牌。然后洗好吗？好了哈，打牌看开，自己看。把你刚选的比较精彩拿出来，反面放回去，再洗一下。对呀，我就好像被糊弄的感觉。你好像在拉大提醒。我们会把这一段影片放在网络上，留作证据，证明你真的有洗牌。而且说没有认识以下的人看不到。对，所以说复合箱在我这边，对不对？我把灵魂丢回去。你还记得你刚对着这副牌做了些什么事情吗？洗牌，然后把一张牌放出来，你要买一支爱心石。对，好。我把扑克牌打开一下。好，正面朝上，把牌一张张打开来。正面朝上，对，把牌一张张打开来。你就发现有一张牌是反过来的。对。
都还没翻出来，拍什么手啊？碰到他，把他好，哇！我们再说一次哦，我跟家珍没有创成过嘛，对不对？没有。所以说我一开始就把家珍保管的这部分对。也是一样，嗯。可是要去死了，有那么神奇哦。这样子。你会发现整副过来全部都是正面向上的，没错。就会这样，搭在桌子上，搭在桌子上，自由张牌就反过来，对，放在桌子上。自由张牌就反过来。等一下，我们先看一下哦。看一下，所有扑来都是正面向上的，自由张牌反过来。刘谦算什么？刘谦算什么？哎，你在这边太可。